台湾客家话罗马拼音译本教材。本书是纪念编写客家白话诗教科书，并热心推行的前辈方广成牧师。第14课客家靚的一重壁兩重牆，東岸一個金姑娘，台一個食物。一隻盆的圓嘟嘟，一隻耳公顯耳骨。男人行前向港入，女人行前向港出。同一個容器。13兄弟強懷胎，12兄弟年年財。一個還是浪湯子，3年2年轉敗來，同一個現象。一隻屋的愛媽媽，地背帶電子呀，同一屋。天當一匹麥，跌下來為做菜，同一個動物。半天吊豬肚，好食唔好煮，同一個食物。出門一蕊花，轉屋下變一條瓜，同一個用具。四季度，八季倉，鹹度鹹，硬度硬，同一個現象。兩腳長光光，彈琴才唱入間房，想食一點紅滷酒，一下巴掌見人亡，同一個動物。縫布包拍布，一口食，一口吐，同一個食物。米袋，請看14課。1. 剃頭。2. 尿桶。3. 怨言。4. 海的。5. 妖婆。6. 有的。7. 雜的。8. 牛上刀。9. 滿的。10. 甘蔗。